是不是你把我变成这样的？快把我变回去！你最近是不是训练压力太大上火了？上火？可要真的上火，早该好了。不许笑！我跟你讲啊，我都是被你气完才这样的。便宜都让你占了，你得对我。好啦，我对你负责行了吧？你现在全天都跟在我身后，凡事都由我来负责。但请别再和我说话。